军的首要战略目标就是乌克兰首都基辅。除了派出绵延长达60几公里的军事车队步步紧逼之外，每一天也是不断的狂轰猛炸。但是根据美国国防部的情资显示，在过去24到36小时内，俄国地面部队已经暂时呈现停滞状态了，似乎有在重新集结整编，为围城做最后的准备。但是基辅市长也表示，他们做好捍卫家园的心理准备了。乌克兰当局说，俄军一旦在基辅进入交战状态，死伤人数恐怕会大幅增加。战旗呼啸而过，接着就是一阵天摇地动。距离基辅只有20公里的伊尔平市遭到俄军猛烈空袭。美国表示，开战以来，俄国已对乌克兰发射超过450枚飞弹。首都基辅入夜后，空袭警报再度响起，伴随而来的是爆炸声。俄国持续对基辅狂轰猛炸，有火车站发生爆炸。乌国当局表示，爆炸是由一枚被击落的俄国飞弹残骸所造成的，车站建筑并没有被直接命中。面对绵延长达60几公里、要将首都基辅团团包围的俄军车队，基辅市长强调，他们已做好捍卫家园的准备。At its peak, has not moved measurably, according to the Pentagon, in the last 24 to 36 hours, stalled. We believe the Russians are deliberately actually regrouping themselves and reassessing the progress that they have not made and how to make up the lost time.美国情资显示，集结在基辅外围的俄军刻意放慢速度，除了重新整编，也从错误中汲取教训。俄军的战斗力丝毫不容轻忽。但乌克兰战斗意志高昂，全民皆兵。在西南部城市安克德，一条通往附近一座核电厂的道路上，一大群勇敢的民众就地搭起防御工事，还开来汽车、砂石车、货车，甚至还有垃圾车当路障，阻止俄军攻击重要发电设施。Our border guards, our territorial defense, even ordinary farmers capture the Russian military every day. 首都基辅是重中之重，基辅如果能成功守住，将重创俄军士气，也将左右战局。刘永伟编译。